在今天下午呢，下了一会儿阵雨，结果是导致这个晚上啊，按原来估的呢，晚上不会太冷，但是现在很冷，这就是山里的气候啊。大家看一下我们的露营地，这东峪口啊，东峪口村子的南面，这有一个大峭壁，我们就从峭壁后面啊下来以后，这儿大家能看到啊，非常平整的这么一块地方，在这里呢，来啊，20辆车呢都可以停着，在这里20辆车都可以露营的。看我们这四面环山，这杨树啊，老郑的车子，这是老李的车子。太冷了啊！现在一冷就想往那个车里面钻。大家切记啊，在外面闯车露营自驾游，出发的时候一定要把这个衣服啊，这个即使是再暖和的夏天，你也要把这个防寒的衣服带上。特别是到这个高原啊，高原跟山区，它的气候呢就像孩子的脸啊，说变就变啊。可这天，这云彩上还带着雨，待会儿也可能要下点小雨啊。这五台县东峪口村，那晚上这个开发的这个自驾游营地啊，挺漂亮的。这下班以后呢，来这里，这天就基本黑了啊，尤其是山里面，天黑的就早。这里就是最近我经常给大家发的啊，东峪口学校就在这里，它的旁边呢就是有这个小卖店，先来看一下。哎呀，哎呀，进来聊聊。这今儿腊八的油或者是这个宰油，是宰俩。对。大家看啊，这基本上咱们这人需要的啊，像这儿都是醋、酱油，还有饮料，后面各种酒品啊，有我们山西的汾酒，我看见啊，洗洁精，还有这老干妈都有。这个老人孩子平时吃的啊，吃的一些饼干啦、点心，这还有生吃月饼，你看是吧？生吃月饼啊，今天是生吃做啥的？这小的是吧？菜那是生吃的。哦，现在